大家好，西兰花中的矿物质成分比其他蔬菜更全面。今天用西兰花为大家分享一个不一样的做法，不炒不凉拌，吃一次念念不忘。做法非常的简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把西兰花一朵一朵的剪下来，剪下来之后，再把大朵的从中间给它分开。分成这样就可以，这样剪出来的西兰花既美观又不碎。一朵西兰花剪完，下面都没有碎的，放入碗中。西兰花的花朵组织非常的密集，花朵里面会藏有虫卵什么的，商家一定不少打农药。今天顺便为大家分享一个清洗西兰花的小妙招，怎样清洗的西兰花干净又卫生？让我们的家人吃着才更放心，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往里面放入一大勺的食用盐，盐有更好的消毒杀菌的效果。再放入一勺食用碱，加入清水，让盐和食用碱融化，水瞒过西兰花就可以。食用碱能更好的分解西兰花表面的农药残留。最后还有一个关键步骤，再加入一勺普通面粉。面粉呢有很强的吸附力，可以把西兰花表面的一些灰尘杂质吸附得很干净。放在这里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玻璃碗，往里面打入4颗母鸡蛋，往里面加入食用盐少许，把它搅拌均匀，搅成这样，筷子一挑有拉丝就可以了。往里面加入2勺凉白开。大家要记得这个比例，一个鸡蛋半勺水，这里打入的是4个鸡蛋，加入2勺水，把它搅拌均匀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根洗干净的黄瓜，先切片儿，再切丝，最后把它切成黄瓜丁。切好之后，装盘备用。5分钟后，把西兰花多抓洗几遍，看一下，这时候水洗得非常的浑浊，把它捞出，用清水冲洗2遍，冲洗干净，控干水分，放入大碗中，看一下我们的西兰花是不是洗得很干净，这样吃着也更放心了。我们今天做的美食是用西兰花上面的小花，然后用剪刀。把上面的小碎花剪下来，底下的这一部分我们用来炒着吃。全部剪成这样的小碎花之后，放入蛋液里面，把黄瓜加进来，切好的胡萝卜丁再放入几粒，加入适量的鸡精，炒拌均匀。为了使蛋羹蒸得更快一些，再倒入一个盘子里。上面再盖入一层耐高温的保鲜膜，再准备一个牙签，往上面扎上5、6、7、8个洞，防止在蒸的时候有水蒸气。接下来锅中放入凉水，再把它放入锅中。蒸蛋羹的时候一定要记住要用冷水上锅蒸，盖上盖子开火，上气计时蒸上10分钟，时间到了关火，打开盖子。把它取出来，再把保鲜膜取下来。哇，好香啊！一股浓浓的鸡蛋香，加上西兰花的清香，非常的香。接下来再往上面撒入葱花点缀一下，再往上面放入适量的生抽、小磨香油适量，再放入少许的米醋，再切入自己喜欢的形状。看到我都馋了，直流口水。盛一勺给大家看一下，看一下鸡蛋非常的嫩，营养丰富，咸香味美。端上桌就可以和我们的家人美美的享用了。今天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您喜欢的话，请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、关注我吧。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哦。